国知名自由潜水好手杰拉尔德再度创下了世界纪录，在2022年度的巴哈马蓝洞自由潜水深度挑战赛当中下潜到120米，这是杰拉尔德第七度的打破世界纪录，并且是在8月1号到11号的赛程当中连续的打破自己的纪录。26岁的杰拉尔德先是在8月1号创下了117米的纪录，四天后来到了119米，到了8月9号直接以3分34秒的时间刷新到了120米的深度，成为世界上不带水下供氧装备自由潜水最深的人。我是林依文，想要关注体育的朋友们记得收看五二动起来，然后还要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赶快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。